我是孔师傅。今天这个视频给你们聊一聊自行车在骑行过程中有异响，就是有各种各样的声音，是什么原因？首先分为两种异响。第一种是静态的异响。什么是静态的？也就是在你骑行过程中，你的脚不蹬了，它在滑行过程中的异响，这是静态异响啊。还有一种是动态异响，就是你骑行的时候，脚不停的蹬脚蹬子的时候，然后产生的异响，这是动态异响。那么我们先说静态异响，这个非常简单啊。那么静态异响的话呢，一般情况下有这几种。第一种就是刹车磨车圈，或者说碟刹变形了，也就是刹车出现了问题，它会磨车圈也好，或者是磨碟刹也好啊，这是一种情况。另外一种情况呢，就是前轴和后轴里边钢珠碎了，或者说轴碗松了，也会异响啊。也就是静态中的异响是最容易分辨的。那么动态异响，咱们讲一讲。动态异响就是在我们骑行过程中造成的异响啊。那么第一点是什么？就是脚蹬子。注意啊，因为脚蹬子在整个自行车上，它是受力最大的，也是最容易损坏的。脚蹬子如果说轴坏了、松了，那滚珠也好、轴承也好，只要是松了、坏了，它也会异响啊。你只需要坏一对脚蹬子，再试一试就知道了。如果你坏一对新的脚蹬子不响了，那么完全就是脚蹬子的问题。如果你坏一对之后，还响，那就不是脚蹬子的问题，那还有可能是中轴的问题啊。中轴看一下，就是中轴啊。中轴的话呢，我们可以把车静止下来，然后的话，推这个曲柄，就是往里往外掰一掰，看它有没有光亮啊。如果有光亮，那么它一定会有异响；如果没有光亮，那我们也不能完全排除啊。那么还有一个方法呢，就是你可以把链条摘下来啊，也就是把链条从大盘上摘下来，让大盘空转。注意啊，空转的话呢，它如果有异响，你一听就能听出来。如果你有工具，最好是拆下来检查里边的轴承是不是也是松了、缺油了之类的问题。那么还有一种异响就是链条异响，这个我相信大家都能够区分，也就是链条长时间缺油，它会滋扭这个声音啊，也就是链条上的关节几百个关节缺油的话，就是互相摩擦产生的滋扭，这个很简单区别啊。那么还有后边的飞轮一般是旋飞和卡飞，旋飞不容易产生异响，卡飞容易产生异响，因为卡飞最外面那个大螺丝如果松了，它就会异响。那么我们这个时候呢，完全可以用手把这个卡飞往里掰一掰，就是这样活动，里外掰一掰。如果松了，那么你轻轻的一掰就能够感受到它是不是松了。如果松了，及时的给紧上就行了啊。那么还有一种呢，就是这个地方看一下，车座子这个地方啊，车座子也有可能是这个地方松了，或者是这个地方松了，你一骑它就会摩擦，滋儿就摩擦啊。那么这是普通的自行车。还有一种车是折叠车，注意大行折叠车或者是欧亚马折叠车，由于它的锁扣非常多，自行车车架子锁扣越多，它越容易出问题。如果说折叠车的异响，那个我们也可以检查锁扣的松紧度，同时锁扣部位要多上一点点黄油，锁扣之间的硬摩擦啊。如果说特别大梁吧，比如说大行，所以说大行啊，那个有钢架子的，有钢木钢的，还有铝合金的，特别是铝合金的，我说一说，特别是铝合金的车架子，大行的啊，折叠手扣最容易异响。天气越干燥，它越容易异响。那这个时候我们只需要涂抹一点黄油就 OK 了，就可以完美解决问题。当然了啊，可能对于新人来说，解决自行车异响并没有那么简单，但是对于一个老师傅来说呢还是比较轻松的。
看问题。像我们，因为我已经干了10几年自行车了，只要是我骑一圈之后，我立马就能知道到底是什么问题。同时，大家有什么关于自行车维修啊，包括骑行方面的问题啊，都可以留言分享啊。